大夫，严重吗？卧床休息几天就好了。我不能卧床，我要出远门。两条路你选择，一给你家长打电话，二你陪我去。我就只能给你道个歉。嗯，走。叔，咱们要去哪儿？我必须跟你说清楚，你陪我这一路你是应该的。你帮我把这老头留住，我会给你一个奖励。你怎么在我门口啊？掉头！那是谁呀、啊？哎呀，你这管是谁呢？赶紧跑跑！这一路啊，发生了很多事儿。快来人！终于回来了。来！所有老头给我站住！小点声，吓着孕妇。哎呀！